中国江西省兴余市余水区赣西大道的喜哈纳尔洗车中心为智障人士提供了工作岗位，以帮助他们重拾信心并减轻家庭负担。为了帮助智障人士重拾信心并减轻家庭负担，中国江西省兴余市余水区赣西大道的喜哈尔洗车中心为智障人士提供了工作岗位。这家洗车店今年三月份开业，目前雇佣了七名智障人士，他们平均年龄约24岁，但智力相当于6、7岁的孩子。尽管如此，他们仍能遵守洗车标准，提供与健康的人相同的服务与价格，顾客也对他们的工作表示满意。洗得很干净啊，很到位啊，像这里面这种地方啊，他们都做得特别细心，洗特别到位，洗的质量相当好，虽然慢一点点，但是洗出来感觉是相当的不错。由于出生时缺氧而导致智力发育迟缓的蓝浩是该七名洗车工之一，27岁的他对这份工作很满意，并称能为他带来快乐。好想在这工作洗车赚钱，会得到工资。喜哈尔洗车店老板胡小进希望能帮助这些智障员工们更加自信地对待这份工作。车子来了，你封不住他，他们就抢的。他们有收入，然后他们有这样一个环境给到孩子，家长就减负了，然后他们独立了，减轻了家长的一个经济压力，是吧？而且他给到他们的有一个工作就业的岗位平台，他们有自信自强。美图新闻整理报道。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